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奇迹实验室。奇迹杯第87届抢工具人大赛就今天开始啦！卖呢？很痛全木药哦。今天这里是车展啦，什么工具人全？只有你是工具人啊？不对啊，不对，车展归车展，比赛归比赛嘛，对不对？而且你不觉得这两个有很密切关联吗？来，工具手都背起来啊！记得啊，工具手都背起来啊！什么意思啊？听好，你要听好哦。来，全没电脑我来修，吃饭电影都不揪，随叫随到效率优，快速方便，用就丢啊，用就丢。很好嘛，很好，厉害吧？看来你有赢在起跑点的优势哦。去吧，工具人。走。你知道吗？身为工具人一共要掌握3个要点：速度、方便、舒适。一旦掌握这3个要点，就可以在工具界横行霸道了。第一点，速度。你看看这台车，我们工具人首要条件就是快。如果需要我的时候，我可以第一时间抵达现场的。拜托，你这个菜逼妈穷大学生，这种高级跑车你怎么买得起啦？是哦，那我还是看机车比较实际好了。身为工具人界的权威，为民把关是一定要的。如果有需要策划，随时 call 我哦。如果有什么需要服务的话，都可以到我们东大板门这哦。谢谢。今天带大家来逛一下我们的南台车展，了解一下我们工具人的行头啦。最后我要告诉你们一个好消息哦，就是雅马哈东大阪门市呢要送优惠了。到他们的粉丝专页呢，前20名留言者可以到店购车，可以现折2000元哦。链接我会放在底下，然后要买车的基友们赶快去留言一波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